里就是故事开始的地方。最早的时候呢，我们当时设定说我们广交天下都是爱会有一个爱情的主题，我们在分析了很多很多国家的某些气质和我们心目当中最浪漫的爱能发生在哪儿，其实我们就选择了法国，包括我们的女主角伊莎贝拉，还有她收养的亚洲裔的养孙 Leo， 都是我们通过网络去搜寻法国的他们最喜欢起的名字。在广交会的66年当中啊，有很多很多类似的东西，我们把好多的东西就攒在一起，凝聚为伊莎贝拉这样的一个人，这样的一个中法之间的一种情感交流、文化交流，包括我们在经济上这样交流的话，其实更主要是这种爱的凝聚和在一起的这种愿望。他人物设定呢，是一个法国的大概17、18岁的一个小姑娘，第一次踏上中国的国土，第一次参加广交会，她的内心其实是非常有中国情怀的，因为她是由阿妈带大的，就是一个广东过去的照顾她这样保姆的角色，几乎就等同于妈妈一样，对她影响非常的深刻，所以能看到她一直把这条香云纱带在身上啊，也是她保姆的遗物，也可以说她知道很多的中国传统文化，所以她的情感也比较专一。从外形上来讲，就是能看到妆造都是那个年代的蓬蓬裙，包括贝雷帽，然后她的肢体上主要就是比较优雅，所以在演这个角色的时候会尽量让自己挺拔一些。法国人是很浪漫的，你看在剧情里面任何一个故事点，任何一个突破点，包括牵手拥抱，我是很含蓄，法国的女孩就是很主动的。通过音乐剧的方式讲述了广交会，讲述了中法之间爱情，我觉得蛮好，因为你刻意的让一些年轻人了解中法之间的一些关系，他反而不会了解，但是他通过自己喜欢的舞台艺术，他过来看，他会知道中国与法国之间的两国的沟通啊，包括一些情感上的沟通啊，我觉得他们一定会特别有那种感触吧。我们理解的广交会永远年轻，因为每一届的广交会，它给世界的印象或者给世界的形象，永远是最年轻的中国，最时尚的中国。那66年，每一年都是最时尚，而每一年的年轻是整个世界能看得到的。因此，所有的年轻，每个年代都应该传递出去。而我们就通过这样永远年轻的中国，永远年轻的广交会，向世界发出了邀请，说我们一起永远年轻下去。